2022北海岸时尚艺术季即将登场，活动记者会上抢先一睹最新的服装设计作品。新北市农业局局长李文表示，今年将展演的场地扩大到淡水渔人码头，并且由知名设计师潘怡良主导策展，不仅为了活动设计一系列服饰，更应用浮空投影技术展现不同以往的声光效果。特别呢，跟针织女王啊一起来合作呢，把我们的最棒的时装时尚秀呢啊带到了渔人码头，而且呢，此外呢，在原来的腹肌呢，我们也有 AR 的时装秀哈、啊，让大家呢来到这两个渔港呢，马上就可以感受到科技跟时尚的结合。之前两季我们都是在那个腹肌渔港，那今年我们也把它延伸到渔人码头，然后渔人码头跟腹肌渔港两边都有兼顾到。那这是在我们设计当中，就除了我们设计就是今年最新的设计的作品之外呢，我们也加入了科技，也就是做了浮空投影。那我希望那天如果大家有时间的话，一定要来现场来看一下，来感受一下时尚科技艺术的结合。活动中的服装主秀将于4月23号在淡水渔人码头举行，另外4月30号到5月29号则在腹肌渔港举行辅仁大学织品服装学院时尚展览，邀请学生设计师策划布置渔港闲置空间，展示自己的作品，让我们的同学可以不只是把自己的作品可以展示，然后更重要的是我们希望这样的一件事情可以把辅仁大学的所有的学生都带入这个新北这个场域，因为我相信新北的最重要的一个目标是培养青年力，那这个培养青年力，而且是把我们的在地所有好的美好事物都可以跟这个学习一起共享。而从4月1号开始到5月底，民众只要到腹肌渔港图亭码头和淡水渔人码头情人桥，都可以扫描 QR code， 透过平板或手机看见模特漫步于其中的时尚走秀，还能够互动拍照，身临其境感受时尚艺术的魅力。新北市农业局表示，4月30号活动开幕当天将会有街舞舞团和乐团等精彩的演出，欢迎民众一同来享受多元的渔港艺术飨宴。记者陈小丹采访报道。